大家好，我是阿波，欢迎大家收看。这个头发长得好快啊，又变成油腻大叔了。我先得去剪个头发啊，变回曾经的那个帅小伙。我来，我来，啊，刚多了个一来，嗯。人家多快！哎呀，人多了，真多快！我一天就掉好点东西来了，切，还给洗不出来，你看你看，有的洗了，那慢慢洗个。我一来教你忙教啊，你再多那样多吧。嗯，多了多个嘞，那还给养养洗。我啊，我一直好奇哦，有的外地买鸟一直包买你。嗯。当初那个我第一次阿姨面个是都啊登出来，都啊出来个是对我都印象。我对你印象蛮深刻的。啊？哎，罗丽。那个老板阿婆对跟你不认识的，我的老头子嘛，捐助你。今年还这样，别的六千多斤小的水啊，我买你扣的一百二百，你要一百位呀，个狗屁人家的你。搞得没完的喂！只要离开把那李小阿婆，你他突然个流毛个水啊，我说突然一吹的嘛。我洗的东西觉得干嘛？对你蛮好个印象嘞，姐，好多第一次听你讲，姐。
你等你等你让你等，哎呀，刚才太阳都好样了，哎，哦，碰个山人像哎。为得去外地，俺到哪都要干。想到了啦，姐，我跟你讲，我跟你妈妈，我姐家里不嘞？有事啊？姐姐啥东西啊？要人上去。姐姐玩上去个。哦，还弄关，那面子香味多。对啊，身上。他就蛮不行的。好的吧？对，身上去呗。我身上去都去过吧？哎，俺们身上去都好得干啦。去过好得干啦，俺说。嗯。他就是有这么上去。这么上去照样好得。就没了。嗯，多照去。哎呀，可是样样都是啥子啥玩意？嗯，可以不要嘞。哎呀，爹就讲多少房子都俺讲也是嘛，讲嘛好点嘞。啥子？你问的俺样地呗？老师，你妈妈是哟。我是啊，母是母后给俺种的。你个？嗯。他把老花金的也。我说别眼金的也不得一百，你出来得个，出来得死个。哎呀，我大意了。丢掉了。丢掉。眼金的当然俺们俺们水不干的。嗯。那都是最后的最麻烦啊，这种事。咋的吧？你跟你讲，没真的得了结婚，然后然后登记婚。我这个接到奖，接到又是啥是啥？啊。啊哥。俺来房子的。哪个房子？一个不接，一个出来。刚有营养。这不刚杀鸡。哎呀，你刚才讲话，我讲，我讲你这是当真的。要选选这啦，要选这边我都要给讲那些，是吧？不，这个啦，怎么又身上就是酸了嘛？这不闻干又不闻呢？是，是好的啦。俺爷就是快发的不？快啦！我刚才在那个车上回呀，爷就也好过，也好，爷就是生意都发出来不？你家反正那阿妈没在嘛？嗯，那是快的吧？哎呀，我天，快的！哎呀！嗯，哎呀，你妈接着耍不？你这个油腻大叔也给别人耍笑话，真嘴巴啦，给不讲你吧？还给办个抗疲惫呀？你，哎呀，这块办。我这也没多天啊，天天俺哥管俺们，给训你个。还你那那天咱都做培训，你跟那多人喽。我们就管他的嘛，就这个人。